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小翠的频道。喜欢小翠，麻烦帮忙点赞订阅，您的订阅是我更新的动力。那开始我们今天的故事吧。李晴推开家门那一刻，正遇见丈夫刘明杰匆匆忙忙朝外走。看见他回来，一边换鞋一边说：“正好，你快跟我去医院看看。”刚到，在回来的路上，刘明杰已经给她打了电话，说婆婆摔倒了，让她去医院看看。还说什么他爸年纪大了不能熬夜，他要出差，所以他理所当然的要去陪床。提到婆婆，李晴心头没由来的一阵堵，一想到这些年婆婆的所作所为，她就浑身发抖。现在婆婆摔倒了，李晴心里倒有了一丝快意，到底是遭了报应。想到自己生女儿时，婆婆连医院都没踏进一步，直到她出了月子，人都没露面。满月后，刘明杰却厚着脸皮要带女儿看奶奶。李晴自然不愿意去，刘明杰完全不顾她刚生完孩子，跟她大吵一架，还威胁她不去就离婚。最后还是李晴妈妈劝了她，孩子现在还小，真离了你一个人怎么带得了？李晴忍着泪妥协了。可气的是，到了婆婆家，公公象征性地抱了抱小女儿，婆婆连正眼都没瞧一下，嘴上却不阴不阳地说了一堆话，意思是嫌她生了个丫头片子，叫她赶紧养好身体，准备生个儿子。李晴闷头吃饭不搭话，她等着老公替她说句话，可刘明杰只顾着附和他妈的话，又是表决心2年内必定要给她生个大胖孙子。婆婆这才有了笑脸。从怀孕到女儿出生，她吃了多少苦，别人不知道，刘明杰可是一清二楚。头3个月她一直吐到胆汁都出来了，最后不得不去医院输营养针。到了孕后期，又查出羊水少，她又不得不住院保胎。生女儿时更是痛了2天2夜，她要求打无痛针，刘明杰却说要打电话征求他妈的意见。婆婆自然不肯花这钱，说哪个女人生孩子不痛啊，就她矫情，不许打。她痛了2天2夜，刘明杰倒是心态好，饿了就吃，困了就睡，无聊就玩游戏，啥也没耽误。那时的李晴根本没心情计较这些，好不容易生下了女儿，她一心都放在了小女儿身上，至于刘明杰的表现，全被她忽略了。因为侧切，医生说要给她挂消炎针，直到出院也不见有护士过来。李晴纳闷，就随口问了，叫住一个护士问了情况，护士说他家人不让打，说没必要还浪费钱。李晴问刘明杰，是不是你不让护士给我打消炎针的？刘明杰坦诚的可怕，他说是他妈的意思，你现在好好的还打什么针？医生心黑着呢，只想着怎么让人多花钱。大概生了孩子脑子变得迟钝，李晴并没有多想，反正东西也收拾好了，就跟着丈夫回家了。现在想想，李晴才肯承认刘明杰还有婆婆做的有多过分。让她感到悲哀的是，丈夫牙根都没把她放在心上过，不然她怎么会听婆婆的话，完全不把她的安危放在心上。李晴心寒了，也看明白了，在这个家里，她终究是个外人。这是其一。其二是1年前，李晴妈查出乳腺癌，在医院里住了半年，刘明杰只去过1趟医院，空着2爪子往那一站，虚伪地安慰了几句，就以工作忙为借口走了。人不来就不来吧，他一个大男人照顾丈母娘也不方便。李晴父母都是工薪阶层，只有1套2室的小房子，父亲身体不好，需要长期用药，家里没有多少存款。眼下母亲又病倒了，李晴急得满嘴泡，而刘明杰该上班，下班就去他妈家吃饭，索性家也不回了，晚上就住在他妈那。这个当口，婆婆偏找了份工作，李晴想把女儿托付给婆婆带一下，被婆婆一口回绝了，自己生的自己带，我可没这义务。没办法，李晴只好跟刘明杰商量，看他能不能请几天假带一下孩子，他要照顾他妈，实在顾不过来。刘明杰眼睛盯着手机，头也不抬就说，不是还有你爸吗？你没工作，我不得上班养家呀。
一句话堵得李晴差点心梗了。女儿2岁了，婆婆不给带，妈妈要照顾她爸。无奈之下，李晴只好辞职自己带了。没想到她的牺牲换来刘明杰的轻视和嫌弃。李晴一度怀疑当初怎么看上了刘明杰这个货。眼下他妈的病，加上磨人的女儿，压得李晴喘不过来气。她身心俱疲，没有多余的力气跟他据理力争。李晴低头擦去眼角的泪，强压怒火，把衣服晾到阳台上。睡觉前，李晴说他妈的手术费还差2万块钱，所以他们存的定期能不能先取出2万来，先让他妈把手术做了。刘明杰根本不接这话茬，反倒抱怨起来：“你怎么好意思跟我要钱？那是你妈，你们自己想办法。你这么久不上班，全靠我一个人养家，还嫌我不够辛苦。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，你是我刘家的人，不要老想着娘家。”李晴一下火了，她忍了这些年，没能换回一句感谢。平时就算了，现在他妈救命的关口，刘明杰却置身事外，冷漠得像个陌生人。他不想忍了，他把这些年所受的委屈一股脑地发泄出来了。李晴瞪着他骂道：“刘明杰，你说这话还要不要脸？有没有良心？我是你刘家的人是吧？你们刘家人怎么对我的？从我嫁给你，你家事大小事那一样不是我在操心。你爸70大寿，你妈阑尾炎住院，你奶奶的忌日，你舅舅家儿子结婚，你姑妈家女儿找工作，在咱家住了2个月，我有说过一个不字吗？甚至你妈要回娘家都要我开车去送她。这些年我在你家当牛做马，任劳任怨，你们呢怎么对我的？我生女儿到现在，你妈伸过手吗？还不是我妈在这里照顾了我2个月。现在我妈病了，你不去医院就算了，钱也不出，你还是人吗？你妈3天2头过来说一些不痛不痒的话刺挠我，一会儿嫌我买东西了，一会儿嫌我家务干得不仔细了，嫌我偷懒用洗衣机洗衣服了等等。总之她来了，哪哪都看不顺眼，处处挑刺。我就活该受这样的委屈吗？这些年李晴忍下了那么委屈，也很少跟刘明杰抱怨。她觉得老人观念陈旧，想改变他也困难。毕竟他跟刘明杰是一家人，他们才是相伴到老的夫妻，只要刘明杰看到了他的付出就行了。李晴心中积攒的委屈，加上刘明杰置身事外的冷酷态度和刚才的一番话，李晴彻底对他们的婚姻死了心，对刘明杰死了心。这样的婚姻继续下去还有什么意思？她想不出理由。一团火是暖不热一块冰冷的石头的。2万块钱刘明杰到底没出。第2天婆婆就上门来借钱了，说是她小姨的儿子结婚要买房，先从你们家拿5万块周转一下。刘明杰赶紧表态，这是得问我老婆，当初存钱时他就说了，除非天塌了，不然这钱死都不能动一分。李晴愕然一笑，他是说过这话。当时就想着存点钱心里踏实，他和刘明杰花钱都大手大脚的，等结婚后心一下就慌了，成家了就是大人了，不能拿自己当小孩了，手里总要有几个钱心里才踏实。将来再有了孩子，花钱的地方多着呢。所以为了不让刘明杰再惦记这些钱，一存上钱，他就对刘明杰下了死命令，除非天塌了，不然这钱死都不能动一分。没成想，这话成了李晴自己的紧箍咒。老公和婆婆合伙给她唱了一出双簧，钱不借给我家亲戚，那她也不能私自挪作她用，否则就是自己打自己脸了。李晴被伤得遍体鳞伤。那时起，李晴有了离婚的念头。他妈的手术费是她厚着脸皮跟以前的同事借的。好在手术很成功，他妈算是暂时脱离了危险，可以多活几年。日子刚平静了几天，现在婆婆又躺进了医院。他们一家人还妄想着把她当免费保姆使唤，做梦吧。李晴进屋放下手里的菜，已经不急不缓地换鞋，慢慢饿了，我得给她做饭。那正好，带上慢慢一起去。刘明杰又交代一番就出门了。李晴跟女儿是吃过晚饭去的医院。
婆婆腿上打着石膏，留院观察2天就可以回家养着了。在医院待了一会，李晴找个借口带着女儿回来了。对此，婆婆对她颇有怨言，逢人就说她不孝，老人住院了还不知道守着尽孝心。李晴依旧懒得争辩，多年的邻居，你是什么样的人，大家心里都有数，不用装，不用辩，谁也不比谁傻。到处说人坏话的人，看似占尽了先机，实则把自己的人品格局暴露在大家眼皮子底下。大家都是聪明人，人家明着顺着你说，背地里你也逃不过被人议论的结局。日子又过了1年，女儿上了幼儿园后，李晴终于松了一口气。她开始找工作，也许和社会脱节太久，投了无数简历，竟没有一家公司通知她去面试。正心灰意冷时，是李晴爸说他家楼下的早餐店要转让了，问他要不要盘下来。现在只有份工作干，赶紧经济独立起来，李晴就谢天谢地了。别说买早餐，就是买人肉包子，他也要试试。就这样，李晴成了早餐店的老板。女儿挑食，为了让女儿健康成长，李晴专门买了几本营养搭配的书来看。3年来，他给女儿做了不下2000种吃食，每样都是他精心搭配，营养均衡。现在营养学的搭配又派上了用场，既然要做，就做跟别人不一样的。李晴花了1个礼拜时间，设置了几份早餐食谱，然后又在他妈家实验了几次，邻居们都说好吃，食材丰富，颜色搭配也好看，看着都有食欲。李晴信心大增。果然，周边几家早餐店属李晴家的生意最好，有人买了10几份或几十份，说是给同事带的。还有人说，自从吃了他家的早餐，不但体重降下来了，人也精神了不少。很快，李晴一个人就忙不过来了，她又招了2个帮工。父母每天散散步，帮她接送一下孩子，看着女儿这么辛苦，他们既心疼又开心。一天忙完收摊，父母在店里帮他准备第2天的菜。他们一家3口随意地聊着，不知怎么就聊到刘明杰身上了。他妈不想让李晴离婚，怎么说他也是孩子的爸。再说女人离了婚，再找不一定能遇上好的，离过婚的女人毕竟会让人低看一眼。他爸倒看得开，一想到自己的养大的宝贝女儿在别人家受尽委屈，他就难过的不行，还偷偷掉过几次泪。最后李晴爸说让他自己拿主意，不过要是离婚，他是赞成的。我们好好的姑娘，难不成要在刘家低声下气的讨生活吗？又说到曼曼，这小丫头精着呢，这么久不见他爸，也不念叨。看来刘明杰实在太差劲了，不是好丈夫，更不是好父亲。女儿跟着这样的父亲，将来也不少受委屈。李晴爸的一番话，听得李晴泪盈于睫。当初他执意要卖早点时，刘明杰就坚决反对。他的意思是随便找个工作，这样既能顾家还能照顾孩子，重要的是他打算生2胎。当李晴说要去卖早餐，这一下又在刘家砸开了锅。婆婆说，明杰好歹也是公司的管理层，就同事知道他老婆卖早餐，还不丢死人了。李晴看着他们一家子也不动气，只冷冷地说，我靠自己双手挣钱，不偷不抢没什么丢人的，他们嫌卖早餐的丢人，难道他们都不吃早餐了吗？婆婆无话可说，就耍起了无赖。慢慢也大了，你还是抓紧给我们刘家生个孙子吧，工作就算了。这些年李晴也算看明白了，凡是婆婆发了话，公公和刘明杰不吭声的话就是默认了。李晴心里冷哼了一声，还真把她当生育机器了。自从生了女儿，他们一家子都没把她放在眼里，现在还指望她生儿子，想得真好。李晴拍拍腿站起来，生孩子的事以后再说吧，现在我只想找点事做，先让自己经济独立了。李晴满不在乎的语气激怒了刘明杰，你想干什么李晴？你分不出轻重缓急吗？我告诉你李晴，不生儿子打我这关就过不去。这时婆婆又开口了，语气神情无不骄傲，我们明杰长得帅，工作好，
不知道有多少小姑娘排队等着嫁给他呢。李晴挠挠头，野猪看自己的孩子都觉得眉清目秀。随便。李晴扔下俩字回屋收拾行李去了。她一手抱着女儿，一手拉着箱子，在刘家人的注目下昂首阔步地走出了家门。下了楼，刘明杰还冲到门口大喊：随便你折腾，家里的钱你别想用一分。他当然没用刘明杰的钱，他妈出院后还剩1万多块钱，又找邻居借了3万。李晴说要是赔了，这钱算我借的，我按银行的利息付您，要是赚了，我算您入股。半年不到，李晴就盘下了一个更大的店面，里面摆了几张桌子，店里布置得清新雅致，收拾得干净卫生。现在不光卖早餐，还卖午餐和晚餐。店里的饭菜便宜实惠，味道好吃，所以这街坊四邻也不做饭了，干脆一家人都在李晴这里吃。就在李晴琢磨着盘下对面那条街上一家店面时，刘明杰来了。这次和以往不同，刘明杰不再居高临下，反而笑容堆满脸。见着李晴亲热地叫老婆，见着李晴爸妈亲热地叫爸妈。李晴斜了他一眼就忙活起来，完全没有跟他说话的意思。倒是李晴爸妈不计前嫌地笑着问他怎么有空过来。刘明杰是来接他回家的，说是想他和女儿了。他爸妈也天天念叨着他们娘俩，睁着眼说瞎话也不怕遭雷劈。李晴还是找时间回了趟家，这次颇有点衣锦还乡的意思。一到家，婆婆就做好了饭菜，见到她轻轻长轻轻短的叫着，就拆给她行礼了。见李晴一个人回来，婆婆还朝门口望了望，怎么我的宝贝孙女没回来呀？李晴说曼曼在学校，话音还没落，婆婆就万分惋惜地叹了口气，我和你爸特意给她买了好多零食呢，可怜我的孙女没这个口福了。李晴静静地看着他们一家人演戏，不怎么搭话。饭后，婆婆旁敲侧击地跟她打听早餐店的盈利情况。李晴一一回答，听到最多1个月就赚7位数时，哈喇子都快流出来了。他们一家人眉开眼笑地看着李晴，又是夸她真能干，又说她辛苦了等等。接着，婆婆就拿出一张楼盘宣传单给她，说是高档小区，又是学区房，将来孩子能受个好教育。精明的人有了钱就买房投资，不然再多钱攥在手里也是一堆废纸。李晴点点头，说这是您得让刘明杰考虑。然后她拿出一份离婚协议递给刘明杰，房子是你家的，我不惦记，存款1人1半，慢慢归我。刘家人先是一脸震惊，接着就皮笑肉不笑地说不要开这样的玩笑了，慢慢正是需要父爱的时候，不能让孩子成为单亲家庭的孩子，不利于孩子的成长。慢慢快4岁了，除了我，你们谁给过他一个笑脸吗？谁抱过他一次？爷爷奶奶就不说了，刘明杰这个当爸爸的人，除了上班就是应酬，回家就抱着手机玩。女儿这么大了，你给她冲过一次奶粉吗？给她换过一次尿片吗？你带她出去玩过一次吗？她每次兴冲冲叫你陪她玩的时候，刘明杰你怎么做的？哪次不是不耐烦地推开她，叫她不要烦你？见李晴铁了心要离婚，刘家人干脆彻底撕破了脸。离婚可以，这半年多赚的钱要分走1半，还要拿走店面1半的股份。早知道他们吃相会很难看，所以当初开店时，李晴是以他爸的名义办理的各种证件，也就是说，店是李晴他爸妈的，跟李晴没关系。李晴也是员工，每月拿1800的工资。来之前，李晴还让他爸打了一张3万的借条。当李晴把借条、各种证件资料以及他工资的转账记录拿给刘家人看的时候，3个人都傻了眼。眼见分不到钱，刘明杰彻底暴露出人渣的一面。离婚可以，李晴的净身出户。李晴无所谓的笑笑，那就起诉离婚吧。你和外面那个女人的事情真当我不知道呢？我掌握了你出轨的证据，到底谁净身出户还不一定呢。考虑了几天，刘明杰终于答应了他的离婚要求。
协议离婚对他是最有利的，自私冷漠的人怎么会让自己吃亏呢？甩了刘明杰，李晴像是打通了任督二脉，从里到外透着轻松。好不容易从泥潭里爬出来，她要好好享受单身生活，把店面做大，赚更多的钱，让爸妈和女儿都过上好日子。经过这次婚姻，李晴也明白了一个道理：婚姻里不是靠一个人退让、妥协和牺牲来维持的，精神独立和经济独立才是维持长久婚姻的法宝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感谢你的收看，麻烦帮忙点赞订阅，我们下期再见。